地我也支持，西藏、香港土地都支持。感谢党，还有感谢医护人员，真的是细心的照顾我们。住进来了之后呢，我觉得住的还不想走了。各位好，这里是眼球中央电视台新闻频道，欢迎您走进本节的新闻直播间，我是主播施网膜。新闻首先带您关注本土天王吴宗宪。宪哥在防疫关键的此时此刻，不止当上国政顾问，更站出来宣扬宪法。就像他的名字所表示的一样，吴宗宪，我忠于宪法。日前，他就透过直播凝聚中华儿女的爱国之心。高于国家法院，高于国家任何一切，高于总统，高于所有一切的，叫做中华民国宪法。中华民国宪法，对不对？对嘛，这个不是我讲的诶。中华民国宪法里面明明白白写着中国大陆是台湾的一部分诶。说得好，大陆沦陷重灾区本来就是我泱泱大中华民国的领土。宪哥多次前往灾区上节目，其实都是在统战灾包。就像他曾经在某蒙面演唱节目当中提倡所谓中国一点都不能少的概念。他们给我一个鸡面具。然后这个鸡呢，其实呢，跟我们中国的版图是很像的，是啊，一点都不能少。刚刚那个红色统战节目当中的五星旗明显是物质，宪哥所宣扬的中国是中华民国才对。宪哥如此爱国，心怀大中华思想，却还是有三名将宪哥和黄安归类为田匪艺人。对于这项指控，宪哥也赶紧表示，他跟黄安根本不一样。黄安在台湾完全挂掉的原因只有一个，因为他不喝酒啦，他根本不会演出嘛。新鸳鸯蝴蝶梦，但唱歌干嘛呢？丑大山是谁干了？别说，就是说，看看屋顶跟新鸳鸯蝴蝶梦在 KTV 当中的排行，就知道宪哥的演唱功力根本海放黄安好几条街。所以像是宪哥这种能唱能主持还能卖东西的艺能天王，在台湾自由地区是永远有市场。接下来将镜头转到自由地区直辖市延市，延市交通局的宣导文宣上居然出现赤匪的踪影，文宣当中的交通警察与赤匪的交管人员神似，这绝对不是偷懒移植灾包创作这么简单，完全是政府机关被渗透的警讯。除了延市之外，我们还发现赤匪的气焰相当嚣张，专门找国语党执政的县市下手。中华民国台湾自由地区的灯塔高雄市竟然也发现被赤匪渗透的交通文宣，文宣中在旗杆上飘扬的居然是赤匪的红布，令人啧舌。幸好高雄市并不是整个城市都被赤匪给掌握，还是有认真服务的基层人士。高雄市内门区的一位谢姓里长就扬言要开车碾过含黑病毒。有地当我你阿咧吗？我是刹车不给他刷，我随塞车来弄，我不给你车堵我来，骂我停。这种向病毒宣战的气魄真是让人佩服，不过却有刁民指称这种恐吓行为已经违法，简直是胡说八道，请这些刁民不要妨碍第一线的防疫医护人员执勤。而一样向病毒宣战的还有这位最近刚成立的中华中正党党主席龙玉的党主席少龙教主，就示范如何利用磁场替人治病。每个云朵春天又来到的话，开满山坡，种下希望就会收获。不哭不哭，痛痛飞走了。少龙教主也只是将这个简单的原理改成用手指弹走而已，让痛痛被弹走。至于他为什么能办到，那是因为他可以和众神沟通的缘故。荣誉主席向天界众神宣告。真是说得太棒了，感人肺腑。不过听不懂也不用太担心，因为这并不算是人类的语言，所以听不懂的话很可惜，这代表你只是一个人类。幸好少龙教主还是愿意用低阶的语言宣扬理念。针对这一次的武汉肺炎，他就用个人角度来分析为什么疫情会爆发。疫情跟
跟天地间都有关系的，你不认同我是真主都要一下来。难道这场肺炎现在已经没救了吗？各位观众请稍安勿躁，虽然疫情已经扩散开来，但是少龙教主还是有教我们要如何化解。喝出来的有些神力的力量啊，因为你被上天处罚的，我处罚哦，用我的歌词就跪死掉了。少龙少龙，害我害我害我，天气温暖的为何心在阵阵一笔。恭喜大家，你们有听到歌声的人已经可以尽量的避开武汉病毒的入侵。消灭病毒就是这么简单，没想到我国的疾病管制署却说少龙教主已经触法，显然是不知道神的威力。像是现在坐在我旁边的神兽更是神通广大，作为欢乐无法挡的荣誉党主席，吸一口，我吸不到啊，吸一口就能精神百倍。而我国内政部在18号也已经正式宣告欢乐无法党通过成立，而且也成为中华民国史上第一个成立之后就已经有市议员席次的政党，厉害吧。接下来将焦点转到防疫工作。武汉肺炎发生之后，我国有不少家庭被分隔于海峡两岸，而有少部分亲人还滞留在沦陷区的焦急家属就理所当然地放下防疫的责任，要来谈谈感情。表示说原则以防疫跟弱势优先，那你觉得那是政府防疫的事情，原则上是政府主导。我们滞留在武汉的疫情会过去，感情怎么弥补？没错，疫情会过去，感情怎么弥补？所以疫情不要过去，感情才有弥补的机会。看来这位女士是饱读诗书，西班牙的知名作家马奎斯就写过一本书《爱在瘟疫蔓延时》，疫情继续下去，爱才会继续蔓延。也难怪这位家属会担心，要是疫情过去了，就没有时间弥补亲情。而这股忧虑也是不分老少，其中一位小学一年级的学生就写了一封信，咱们一块来朗诵一下。家一和外回未不皆想好，小我看就还来好统国，来捧了你鸡，我总念及妈外去吗，非们菜我年罢工不时派我。虽然用字十分的简单，但是感情丰沛，是一封杰作。你看不懂吗？我来翻译给你听。这封信件的标题是家，他的意思是一些朋友和外国人都搭上专机回国了，为什么不接走我们？想必是计划好的，看到我们牺牲小我，是非就该还来土地，好让我们统一中国，否则等到国军来跑了你们老母鸡就太迟了。我总念及妈妈和外婆回得去故土吗？飞吧，我们的战士，菜留给我们年迈的爸爸和阿公，不问为什么，派我们上战场吧。原来是一位痛恨赤匪的爱国小青年啊，真是值得鼓励。毕竟可怜的灾包需要被解救，平常受尽凌虐的他们，才遇到方舱医院里的一点点贴心服务，就十分惊喜。是那个六号的凌晨住进来的，没想到这么快，感谢党还有感谢医护人员，真的是细心的照顾我们。然后病友的话也大家也蛮开心，相互鼓励。刚开始觉得肯定是越想越早越好，住进来了之后呢，我觉得住的还不想走了，因为各方面的设施都蛮好，这样医护人员都蛮贴心的。看得出来这位灾包是给出了五星的评价，相信不久的将来他还会再前去光顾。不止快速出院的灾包赞誉有加，病情比较严重的灾包也相信心怀中国梦就能度过这一关。你们都会鼓励我，我相信我家里人也很期待我能够回去，然后我也会很努力的去对抗这个病毒。我们也要相信国家，相信政府能够给我们来治疗。是的，信念才是对抗病毒的根本。我国政府就算被赤匪窃据90%以上的领土，也不曾放弃光复故国山河的目标。灾包在病毒全面攻陷之前，当然还是为和国家一起奋斗下去。可惜这么一群热爱生命的灾包，只能被无能的赤匪给完全绑架。赤匪尚未完工的第二座紧急医院雷神山就被发现，一遇到雷雨就成了水神山，不断的漏水。赤匪这种治理能力让灾包们实在看不下去。湖北沦陷重灾区就有一位灾包大姐，企图以分地主义瓦解赤匪的掌控。香港同胞，你们独立我支持，台湾独立我也支持，西藏、香港独立都支持，摆脱共产党的邪恶手爪。
虽然台湾自由地区并不需要独立，但是念在灾报们吸收的资讯并不透明的份上，我们不需要和他计较。而且这一位灾报大姐还算是十分觉醒的一位，她就批评了匪为央视一点都不可信。我也很危险，我也知道，但是我已经受不了了，受不了了。满院子的人在医院里面，没有病床，没有医药， CCTV 讲的那个新闻全部都是假的。CCTV 的确是假的， ICTV 才是正统的央视。你是不是也非常的同意呢？你看什么看？我们一向秉持着替14万万同胞发声的精神，今后也会持续的坚持下去。要知道，像我们这种在新闻前线的工作者，都必须要承担着极大的风险。就如同这位小日本的记者一样，在采访一位和武汉肺炎确诊病患接触过的计程车司机时，司机竟然在半途中接到确诊电话。取材ディレクターから離れる男性。保健所からの連絡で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の感染が告げられたのです。幸好我有这个，才能够继续为国家奉献。好的，本期新闻内容就是这样。更多新闻，你还可以订阅央视的 YouTube 频道，或者追踪央视的 Facebook 及 Twitter， 还有神社有在 IG 账号，也欢迎你一起来加入央视 IG 账号，我加入 YouTube 会员，一起来壮大观美。漏订阅漏追踪的人，你吃肉包会吃不到馅，而且呢，在晚上睡觉的时候会梦到少龙教主来唱歌，却又醒不来。我们再会。